养护栀子花，3大伺候是关键，盲目修剪是大忌，环境通风是良药。无论你遇到了什么养护问题，只要这些都弄清楚了，不是我吹牛，你家的栀子花一定花开不断，香气满屋，翠绿的嫩枝蹭蹭冒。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今天介绍养栀子花的几个偏门偏方治大病，希望你抽个3至5分钟，一定对你有所帮助。1. 不盲目修剪。栀子花修剪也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点，但几乎90%以上的花友都修剪错枝条，也修剪错了时间，所以不但不开花，可能还会让植株变得又瘦又小，连活着都困难。下面说说栀子花开花的原理，相信听完以后你会恍然大悟。栀子花是非常依赖新枝开花的植物，它的花苞只会长在当年新长出来的枝条顶端，而且这个枝条还必须是木质化之后的硬枝。如果你一直在它长新枝的时候频繁修剪，枝条永远停留在柔软的嫩枝阶段，既不会封顶，也就无法分化出花芽。正确的做法是在花后进行一次强剪，把已经开过花的枝条剪掉，目的是让植株重新抽出一批健康的新枝。到了夏天，这些新枝逐渐长长变粗，并开始木质化。这时候很多人又想动剪刀，其实这是栀子花修剪中最容易出错的关键点。因为从夏末开始，植物会进入花芽分化的前期准备阶段，新枝顶端会自然封顶，停止生长，慢慢木质化，这正是花苞形成的必要过程。如果在这个阶段你再修剪，就会破坏掉这些宝贵的新枝顶端，刺激它重新抽出嫩枝，但新的嫩枝根本来不及硬化，也就不会开花了。所以到了夏季中后期，一定要忍住不剪，就是为了让这批当年新长出的枝条有机会顺利成熟封顶，最后在秋季顶端分化出花芽。到了来年，这些枝条的顶端自然就会长出饱满的花苞。简单说就是，栀子花只在当年生已变硬的新枝的顶端开花，剪错了这个顶端，等于亲手剪掉了下一年的花。你以前的修剪是对的吗？如果是对的，请回复1；如果不对的话，请回复0。2. 3大伺候很关键。所谓的3大就是大水、大肥、大太阳。先说大太阳，栀子是非常喜欢阳光的植物，光照越足，它长得越结实，叶片越肥厚油绿，枝干也越粗壮，根系也更发达。所以一年四季都要让它尽量多晒太阳，只要不是正中午的强光暴晒，都可以直接放在太阳底下养。再说大水，栀子花属于典型的喜水植物，不能让它长时间干旱。养在盆里，只要土表干了，就可以及时浇透。如果通风好，哪怕等土干到一半再浇也没问题。别让它渴着，这一点非常关键。最后是大肥伺候。栀子花对养分的需求特别高，尤其是从秋季末尾开始，它会悄悄进入花芽分化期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阶段它开始在枝条顶端孕育下一季的花苞。为了让它能顺利形成花芽，我们就要补充高磷高钾肥，比如磷酸二氢钾，可以让枝条更强壮，根系更扎实，还能提高它的抗寒性。这样等到来年春天升温，栀子就能顺利冒出饱满花苞。到了春季，继续使用磷酸二氢钾，直到花苞快开的时候再停用。等花开过后，就要帮助它恢复生长，这时候可以换成氮磷钾均衡的复合肥或通用营养液，每月施2到3次，浓度别太高，这样栀子才能快速长新枝、长新叶，也为下一轮花期积累充足养分。照着这个节奏来，3大伺候到位，栀子花到了春天自然能开得满枝满头，香气扑鼻。3. 硬土变营养土。我们买栀子花经常会买到用原土栽种的，这种土壤在室内栽培是不合适的，所以购买的时候尽量买用营养土栽种的，可能比原土的稍贵一点，但是买到家中以后养护不容易出现板结、叶片大面积发黄、烂根等情况。那如果买到硬土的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给它换盆，换盆的时间建议在开完花以后修剪一下残枝、枯枝，然后把根部的泥土全部拆开，保留1/3的护心土。所谓护心土，就是直接与根系接触那部分自带的土壤，然后找一个比原来大1号的花盆，在植株周围填充上新土，这样能尽可能的减少根系的损伤。
能让植株更快适应新的盆土环境，浮盆的周期也会缩短。4. 通风是良药。无论养什么植物，环境通风是养好植物的关键。如果你养护的环境通风非常差，是一个密闭的空间，那么你养任何植物都不会很顺利。通风不好，为什么会出问题呢？因为在不通风的环境中，即使土壤在透气，浇上水以后，土壤在1周之内还不能干燥的话，那么就会导致我们养的花闷根烂根，最后整个植株烂叶枯死。所以，如果你想养栀子花，最好放到一个通风良好的环境，比如说放到窗子边上，比如说扔到院子里，淋雨都无所谓，但是一定要通风。有的花友说我想养它，但是我的环境通风非常差，是在一个密闭的空间里养，应该怎么去做呢？可以浇完水以后，找个电风扇对着土表去吹，吹的土壤表面微微潮湿，用手一按，感觉有一丁点湿度，那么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土壤表面的水分就能够快速的被挥发掉，等土壤表面微微湿润了，把电风扇关掉，让它土表在3-5天的时间内快速的干了。干了以后不要着急浇水，等土壤干到一半左右再去给它浇水，我们养的栀子花也是不会出问题的。如果环境通风非常差，切记不要使用大盆，要用矮盆，小一点的花盆，用透气性好的土壤，尽可能在土壤中多加一些颗粒，比如珍珠岩、火山岩、红彩石以及煤渣都是可以的，这样土壤就会快速的见干见湿。5. 肥料是爆花的催化剂。还有的花友反映说，明明已经每月都用了硫酸亚铁，也放在了半阴处养护，但栀子花还是不断落花落蕾，开得很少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这很可能是缺肥了。栀子花是非常喜肥的植物，尤其在长枝和孕蕾阶段，对养分的需求特别高。如果肥料跟不上，就很容易出现落蕾、不开花的情况。为了让栀子能顺利多开花，建议从每年3月份开始，也就是栀子刚冒新芽，开始长新枝的时候，先在花盆里浅埋几十粒缓释肥，为它提供基础养分。同时，每周可以追施一次水溶性肥料，像是发酵后的淘米水或者香蕉皮水，都是非常好的天然选择。淘米水里含有微量氮、磷、钾和一些矿物元素，经过1周左右的发酵之后稀释使用，能促进根系吸收，帮助植株稳步生长。而香蕉皮富含磷钾，能有效促进花芽饱满，提升开花质量。把香蕉皮剪碎发酵2周，滤出液体兑水使用，同样能作为花期前期的助力肥料。等到栀子进入开花期以后，可以先停止施肥，让它专注开花，延长花期。等到7月整株花谢以后，就可以再埋一次缓释肥，帮助它恢复生长，积累更多营养，为下一轮的花期做好准备。6. 越冬需保命。栀子花在冬季由于温度降低，生长会变慢甚至停止，出现休眠的状态。为了让来年更好的开花，越冬期需要注意以下几点。对于北方地区，在冬季供暖的环境下，虽然不会发生冻害，但光照不足，长势瘦弱，会导致来年推迟花期。在越冬期间，最佳温度为5到10度，因此需要进行1到2个月的低温冷处理，也就是放到无暖气或者受供暖影响小的房间，让它充分休眠，这样才会让它在来年多开花。冬季休眠时需减少浇水频率，若在同时有充足光照就更好了。如果北方地区在室内养护的话，创造这样的环境可能会有难度，那么就优先保证温度。因栀子花喜湿，可以通过叶面喷水或花盆周围洒水的方法保湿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土不要长期过于潮湿，以防积水烂根。南方地区地灾的，如果有强冷空气过境，为了防止冻伤，可以将全株用塑料薄膜包裹，搭小棚子，或者用稻草捆绑树干，抵御寒冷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栀子花的内容。喜欢家庭养花的话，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